少爵，你告诉我，你书房里的玳瑁是不是你和陈总拿我打赌你赢来的？还有，我被迫辞职是不是你干的？少群，我以为我们互相喜欢，可是对你来说，你只是包养我。结婚对我们不会有半点影响，你可以继续住在这里，我也会经常来陪你。就算我以后回北京了，我保证我带你一起回去。别说了，别再说了。长啸，不要。李长啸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你真他妈以为我没你不行了？滚！有本事就滚！我是不是砸到你了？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李长啸。你要闯出了这个门，就再也别回来。从那个房子逃离，滚！就像是经历一次痛苦，让你随便抓一个和绝望的心。年轻漂亮是失误。我想把那里的一切都忘了。配跟我提分手？不论是感情，还是回忆。滚！而我发誓。